音效卡是这一个，这个是网红效卡是网红3号。这支麦克风的敏感度还蛮高的，蛮高的。好，它费用不会很高，然后它敏感度很高。哦，整个感觉是还不错的。走过多少路口，听过多少叹息，我认真着你的不知所措。这种迷茫心情，我想谁都会有。幸运的是能分担你的愁，能不能靠近一点？能不能再近一点？满足我心中小小的虚荣。其实你并不知道，在我心中你最美，就风风雨过后天边的那道彩虹。如果明天的路你不知该往哪儿走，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？我不够宽阔的肩膀也会是你的温暖怀抱。如果你疲倦了外面的风风雨雨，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？我一定会承受你偶尔的小脾气，或许我还能给你一点意外，一点欢笑，一个简单安心的笑我，陪你日出，陪你日落到老。这样可以吗？转20度角了之后，能不能靠近一点？能不能再近一点？满足我心中小小的虚荣。只是你并不知道，在我心中你最美，就像风雨过后天边的那道彩虹。如果明天的路你不知该往哪儿走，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？我不够宽阔的肩膀也会是你的温暖怀抱。如果你疲倦了外面的风风雨雨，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？我一定会承受你偶尔的小脾气，或许我还能给你一点意外，一份欢笑，一个简单安心的笑我，陪你日出，陪你日落到老。好，这首歌曲也是徐艺腾的歌曲，歌名叫做《做我老婆好不好》。